常的多，那不是每一个人都是这样的一个情况。我们讲，我们每一天在健保上面，我们就看到15、6万到40万的一个每天的呼吸道的就诊的人数，这些人不会都是，这边我们在这个礼拜来看下来，我们大概只有1个是而已，而且那个还没有就诊，所以这2个不能把它画上等号。好，那我觉得大家齐心来防疫是很好的一件事情。然后第二个就是说费用不管他有没有健保，不管他是国人还是非国人，只要在台湾确诊的，我们都会用国家的力量来治疗他。对于国人，当然基于我们对国人的照顾；那对于外国人，主要是基于社会上世界